哇，好大！哇，好漂亮！看我，想走。收2个螺。哦！我都不够鱼吃，你还给我吃了这么多条。哎呦！妈，洗菜哦。哇，好香！那個撈佢都爽口喎，好啲。鹽水好爽。好爽啊！洗來的這些是嘛是鹹？全日雞頭。要碰一杯了，哎，2個鐘頭。啊，順。接着磅，接着磅，要就3個肉。好涼。
妈，吃饭哦。今天哎，就给这出来一盘。好香，好香。我觉得你紧着，哎，佢咪拿嚟做一个转下面，嘿哟，哎，这个急。好对劲哟。来，旁边来。顺。哎，佢咪貓佢。再加钱了，妈咪猫钱。啊，来。妈，吃饭哦。做资料的，敲一个放喺度嚟吃，不過一下子嘅敲一定要死哈。啊，來，少少你唔見那個加，好香。好的，关门了。剩。加個棒椒。
田中啤酒。哇，好多鱼呀！哦哦哦！哦呦！哦！哎呦！还有个这么小的螃蟹。哇！就一条小鱼呗。好的，等一下给你。哇！还挺大的，好不好？想要哪一条？我想要这一，我想要这一条。拿随便拿，快点。等下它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哎呦！哇，好多鱼呀！刚才跑了，能不能再给我一条？可以可以。你要大的还是小的？我要大的。小心一点哦。去玩吧。这不会是鸡屎吧？哎呦，有赖！上期视频被网暴，已经不敢再叫你干活了。这期让你沉浸式看了一天，感觉怎么样？你下次还是让我干活吧，这样也太没意思了，光看着。明明是很平常、很有意思的事情，谁在乱讲？谁说成是奴役了？那等一下就叫你干活了，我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哎，鱼泡，鱼肚。它大鱼吃小鱼嘛，它就会吃掉一些。你不要这样。哎，恶心吗？
来开饭了，开饭了。好，终于吃上你的中午饭了，这不是你一来，提前一天给你备菜。好吃。看你一顿饭煮的这么简单，原来也要那么长的时间。我之前看他的视频，看他只吃晚饭，我以为他只吃晚饭，没想到是因为他做完这些之后只能吃晚饭。原来要那么久的时间。对，我的抬头菜。哎呦哦，好有趣哦。来，顺一个来。顺一个。来，顺。好，两道菜哟。怎么样？我们阿德美阿丽丽会不会以为我们很能喝？没事，他们当红茶。你们酒量比较好。阿德美阿丽。这个火不来舒服哦。给你。姐，你弄那个头发做这些谁做呀？你就好好为安排功夫。早点就坐车了哈，没等你油兮兮的走。哟，那你做功夫就带一条来哦。哎呦，我洗车嚟抢车到了哟。哎，那你还谁追求？现在谁车了？那个亚小人在屋了，你谁那个亚小人？妈，姐，过来吃饭哦。还不得个牙签。就这两脚下的，上那个沙头上，好难在。好香。哦，要剪了枪子啊，谢谢。
俺个亚乔好吃，在路上亚乔哎。哦，这我那都在样子吹呀，对对。还有一个亚乔去换一下哈。好香。啊，顺。啊，叶田。买错，天南还是一个伯伯来说过哈。便宜的，谁在干嘛？接吧接吧，走吧。看见狗了哟。哦喂，仲喺演那個睇緊喎。崔師兄哎，我攞40分鐘過演那個。對呀，你唔知10分鐘冇錢，買件唔好意思啊。謝謝哪家來先買那個？唔探咋，嗱我嗰啲嘢。冇太提。唔看嘢，拖得上嘅，拖得上嘅。挺好嘅。應該死咗。做得我好靚啊！哎呀，考慮唔俾啦，做啲喎。因為我哋要食嘅咯。買咩用？娘们的娘。从头切到尾，順風又順水。媽，姐媽，嗰時下喎。嗰陣好靚。贏嗎？哇，好啦。好爽啊，这个。哇！哇！喂，水没了。啊，水。啊！葉鐵，买错，重新擦。那個唔嘢弄啊，好靚。等於那個拿去吧。让它切。嗯。
好不好？爸，嗰時啊我。哦，来嘞。哦，全部个香的。贏我。好香。chọn rồi coi mày rồi 来，上。好香啊，够了，这样倒塞哟。真是个香味。